今天我们在兰州搞个夜宵吃，看看兰州饭友大半夜都偷偷吃啥好东西。走这，203，10点多了排队。羊蹄子，哇，这羊蹄带筋儿的，这是羊杂碎，酸辣羊杂碎。再要一个羊肉泡馍，哇，刚出锅的羊头，这一个羊头60块，羊杂，哦，这看着是真棒。兰州的夜生活真丰富，烤洋芋，哇，烤完是不是就脆了呀？又脆也行，又绵的稍微绵一点也行。他家人家开到3点，这条街全是夜宵。我的羊蹄儿好香呀！哇，我要少了，很重的卤味，短短的羊蹄儿，从哪儿下口啊？带筋儿呢，黏黏糊糊的胶质感。让你形容的我馋死了。你有病啊！8块钱一个的羊蹄儿，贼烂乎乎的，全是筋。那个羊掌心能吃吗？啊，你不要这么形容。羊蹄夹，这个是黏糊的都拉丝儿了。哦，这个羊蹄别人都10个8个的点，咱们点4个真的点少了，真的嗷好吃。好辣！第4个羊蹄儿没死了。4个羊蹄没了，羊头啊，羊头，哇天哪！哇，谢谢。这个我有点不敢吃呀。哎呦，这个好吃。哇，你给我表演一个，抱着啃。哇，烂乎乎的了。咱们尝尝兰州的卤羊头，我这边好恐怖啊，脑子，我真不敢吃。尝尝，咕咚咕咚的，我不敢。好吃。脑子啥感觉？像在吃豆腐一样啊。好烂乎啊！从脚到脑子都是焦焦的感觉。眼睛我不敢，眼睛我也不敢。妈，你在啃它的牙。你要把它想象成大兔头倒也行，美滋滋。女生是不是看到它就躲老远啊？我相信我们的饭友都敢吃，把舌头在这儿呢。啊，我也想试一下羊脑子这对我来说太挑战了。我总感觉吃脑子一股那个铜锈味儿。我不敢，不行，这段卡了，我真不行。这烤饼烤的真好看，羊杂碎，这个看着不错。这个也是今天晚上的硬菜了，爆炒羊杂，你看它好不好看？里边怎么还有粉条子呀？爆炒羊杂味里边洋葱好好吃，甜甜的洋葱，羊杂一点杂味都没有，你吃不出来内脏的味儿。谢谢。我的爱来了。啊，在这个爽，酸酸辣辣带点甜，一点都不膻。来个羊杂夹馍，肯定是又香又脆，它外边烤的干巴巴的。哇，配俩土豆片，不好意思，我先吃了，饭友们。这个算是深夜炸弹吗？清脆是辣。哇，这么吃好爽啊！完美。你来了之后，辣子可是让他刷，真的不辣。有点遗憾的是，这顿饭是我们来兰州的最后一顿夜宵，真的是让我们发现了好多之前没吃到过的。今天就这样吧，恭喜单说的饭友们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一大锅羊肉，里边有腿儿，有羊排，有羊背，还有羊脖子。哇塞，这就是兰州的手抓羊肉。我要嫩嫩的肋条，2斤。是很嫩，看着。我们的好香啊！我们难得来一次大酒楼吃饭。好，这是3炮台。哎，这3炮台。这是我们的2斤的羊肉，肋条。说那个夏天在黄河边上就可以喝这个3炮台。我们昨天还去看了黄河，我以为这边的黄河我以为是那种焦黄，然后奔腾不息那样的，实际上就很平静，甚至有点清澈。20多斤的小羊羔的肉，这是肋条，你看有多汁儿。尝尝吧。好香。哇，你那个汁儿，肉还带一点甜甜的，你尝尝，丁点儿都不膻。黄焖羊肉。都是黏黏的肉，感觉。是不是？
一打根都是那个羊肉的小羊羔的清香味儿，真的咋不膻呢？这个好好喝，吃，可嫩可嫩就是。就是可嫩可嫩的那种小羊羔。吃完羊以后再也不怕羊了。来这边吃，要么你就蘸这个辣子，要么就是一口肉一口蒜。我说你练就了一身本事，就边吃边拍。现在就是来吧，先尝尝这个面，他都尝过了，他说可滑可滑的了。黄焖羊肉上面的白皮面是不是？它真的很像陈村粉。真的已经不像面了，这个口感跟陈村粉真的好像，就是又薄又弹又滑。黄焖羊肉，真的这儿的羊肉真的好好吃。你怎么吃的都是吃带骨头的呢？我吃的都带全是肉的。你多鸡贼呀！我现在只要在兰州吃面，我心里边就有一把剪刀，总想在做面的时候，然后给它剪掉。它里边还有那个圆粉，还有圆面。圆的是米粉吗？圆的是粉，不是面。来口肉吧。反正来这儿你就能找到那种大口嗦面，然后大口吃牛羊肉的那个快乐。反正你也吃不着别的啥东西，就来这边除了面就是肉。这是黄焖羊肉。甜胚子，我要给你科普一下，你知道啥叫胚吗？胚芽不，胚就是没过滤的酒，没过滤的酒，好像醪糟，但是更甜一点，那好吃的，我喜欢吃这个东西。酸酸甜甜的，米吧，麦子吗？杏眼梅，小爷们儿，小爷们儿，你们怎么叫这个东西啊？我不喜欢这个。尝第二个甜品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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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牛奶鸡蛋醪糟，上面已经有一层这个奶皮子了，里边还有各种坚果，还有核桃仁，奶皮子好喝。人叫鸡蛋醪糟，鸡蛋醪糟好喝，好热乎。今天吃了手抓，喝了3炮台，喝了甜皮子，喝了鸡蛋醪糟，吃了肉就是灌一肚子水。真的就是今天来了，除了吃肉就是灌了一肚子水。我们喝了3炮台甜胚子，还喝了这个鸡蛋醪糟，还吃了2斤肉，还吃了一个黄焖羊肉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给我点赞就是我的饭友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贼香，你知道吗？牛肉辣椒浇头，然后还盖了个鸡蛋。今天我们在兰州的晚饭是炒拉条子，我们去搞一个吧。走这。啊，这还有个优素福，这是优素福开的吗？还能吃吗？可以。你们现在吃个大碗吗？小碗？我们点2个大碗吧。兰州大哥说就他们一家有，我天，开始上色儿了。这都是俺俩的吗？对，还有那个师傅啊，这是3个人的份儿。炒了3个。哇塞，差点抱着遗憾离开兰州。谢谢。浇上浇头，牛肉、辣椒，好香啊！大哥，我可以拍上你吗？可以，齐活。我们的兰州街头夜宵太棒了，开始干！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。做个我家的早茶，这是自己家做的，对，专茶大枣蔗糖，谢谢。操！我的妈呀！就这个色儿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真实的颜色，太棒了！我天啊，贼香，你知道吗？饭友先嗦上一口吧，吃上吧。这个味儿超重，贼重口。啊，太好吃了，炒蛋！我的天哪！从我妈妈做这个都30年了嘛，这个妈妈现在50多，炒不动了。哦，好好吃！你都不顾我了，你一直在那吃啊！油香就香的，有孜然啊，鸡蛋，糖吃着呢。好吃。牛肉哈。这个炒辣条子真的很重口，里头全都是牛肉辣椒的浇头。我也刚吃完。经常过来呗。经常过来。拜拜。我发现这边人都可热情了。都可爱聊天。爱说话。你慢慢吃。谢谢。那姐给我切的牛肉。
这么厚，麻辣牛肉吗？香辣。有辣子香香辣。我都忘了，现在兰州还属于一个动手的季节。兰州现在贼冷贼冻手，但是你吃完这个辣条就贼暖和。这个浇头还都裹在那个面上，还满满的。这么好的东西却不能跟你分享一口，你们来云吃一口吧。这边各种菜，小菜。我觉得我能干2份这个，就真的就是面吃完了，然后剩了一大堆牛肉，还有这个辣椒。大份多少钱一份啊25。不贵。我喜欢这边那个蒜苔，就脆脆的小蒜苔。你现在是越来越厉害了，就是你在拍我的时候，你能把一碗面都倒光了，还不影响拍摄。一口也不剩。今天就这样吧，给我点赞就说我的饭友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够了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忘了吃蒜了，我还想来，我还想来。走了，哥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